风极端天气频发预警，女孩们该如何保命？每年因为极端天气爆发各种案例，接下来我将紧急插播10个安全避险细节，尤其是最后一条非常重要。一、远离空中3大嘎手：老建筑外墙、旧广告牌以及枯树枝。2、在户外，长发女生尽量扎低丸子头，避免因为大风阻挡视线无法及时逃生。3、极端天气出行时尽量避免穿裙装或者短裤，以长裤为主，这样如果不慎滑倒，裤装能给皮肤多一层保护，同时避免因为失温造成生命的危险。4、紧急避险时优先选择钢筋混凝土的结构建筑，例如商场或者是写字楼，尽量远离活动板房、木质房屋以及临时岗亭等等一般的建筑物。随身携带警报器以及口哨，因为强风噪音大，普通的呼救声根本是听不见，这些工具可以发出高分贝的声响，协助求救。6、无建筑物时，请立即寻找低洼地带，并且呈三角护住自己的脑与颈部。内容细节比较多，时间有限，我们下期接着补充5条正确避难及生存的技巧。关注大暖，每天解锁一个保命科普，希望所有女孩都安全。